就在几天前，漫威官方发布了《洛基》第2季的首支预告片，其中也是埋藏了许多重要细节和彩蛋。话不多说，我们马上开始进行解析。首先，第2季的剧情内容应该是紧接着第1季，从洛基手臂上的伤口就可以确定这一点。在希尔维杀死了遗留之人康后，洛基回到了 TVA， 但这里的一切仿佛重置了一般。于是洛基只得再次向莫比乌斯解释所发生的一切，但莫比乌斯身旁的 B15却派出了地面部队抓住了洛基。这里洛基穿着囚服在拼命解释，而解释的对象应该就是莫比乌斯。最终莫比乌斯相信了洛基，并一起去到了 TVA 工程师欧比纳寻找答案。这里洛基指着一副众多康大战的话来说服莫比乌斯，话上的内容对应了第1季中康的自述，还有蚁人3中的片尾彩蛋。之后洛基和莫比乌斯在乘坐电梯，这应该就是在前往 OB 工作室的路上，两人的服装也可以对上。再看到新角色 OB 由华裔男演员关继威所饰演，他在1984年出演自己的首部电影《夺宝奇兵2》，并因此被广大群众所熟知，从此进入演艺圈。又在2023年凭借《瞬息全宇宙》获得第95届奥斯卡金像奖最佳男配角，成为第2位获得此奖项的亚裔华人。莫比乌斯刚想说明来意，洛基身上就出现了类似于蜘蛛侠平行宇宙中的故障特效。OB 一眼就认出来这是时间溜脱，但是这种现象是不可能在 TVA 发生的，他也没有解决的办法。紧接着洛基就被带到了其他的时间线，这里我的猜想是，这时他们所处的 TVA 根本不是真正的 TVA， 因为在 TVA 中所有的魔法都会失效，就连无限宝石在这里都像批发来的一样。可是在预告后面的内容中，我们能看到洛基竟然想起了自己9届第1法师的身份，在 TVA 中用魔法大杀四方，这是在 TVA 中不可能做到的，可以确定这里就是假的 TVA， 因此洛基出现在 TVA 不会发生的时间溜脱现象也就解释得通了。再看看 OB 工作室中的一些细节，这个工作室的门被设计成了锁孔的形状，暗示了这里的人或物将会是解开谜团的关键。另外从右侧的海报中我们可以看到 OB 这里还能修理损坏故障的时间控制器，在这个机器上能直接看到时间线的状态和开启传送门，还有就是在 OB 的工作台上写有修复和推进，代表着修复出现异常的时间线和推动神圣时间线的发展。再仔细看到 OB 的衣服有着类似无穷符号样式的图案，这可能隐喻的就是时间是一个环，不断的循环更新，多元宇宙无穷无尽，但又环环相扣。在复联中，钢铁侠也是将莫比乌斯环倒转才成功发明了时间机器。让我们回到洛基的视角，他穿越到了其他不同时间的不同地点。首先我们看到的就是从前的地球，这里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点，那就是洛基这鬼畜的动作和他前面的气球人相一致，让人忍不住笑。在他的背后则是一家动力运动车辆的专卖店，提供了如雪地摩托车、越野车、全地形车等户外娱乐项目车辆的销售和维修。在商店的门口就摆放着2辆摩托艇，而此前莫比乌斯就说过想要一辆摩托艇。In the early 1990s, for a brief, shining moment, there was a beautiful union of form and function, which we call the jet ski, and a reasonable man cannot differ. 不知道在第2季中莫比乌斯的愿望能不能成真。紧接着洛基用练习了2年半才做到的姿势，穿越到了自己刚来 TVA 不久时的 TVA， 看到了曾经的自己在翻看 TVA 的手册。这里有一个需要注意的点，那就是在这2个片段中洛基身上的服装是不一样的，也就是说这2件事并不是连续发生的。接着洛基用 TVA 中的修剪装置清除了时间管理者的壁画，露出了 TVA 的真正创造者康。这里还有一颗机器人头颅，在第1季中希尔维就曾打下来过一个机器人长老的头颅，但经过对比后就能发现新出现的这颗头颅不属于那3个假冒长老中的任何一个，所以这极有可能是那个雕塑被损坏的长老头颅。之后我们看到了洛基和莫比乌斯在吃绿色的水果派，绿色也是洛基的代表色，而且在他们身后的保温箱中放的全部都是这种派。之后他们来到了19世纪末的芝加哥，来参加芝加哥哥伦布纪念博览会，这是于1893年举办的世界型博览会，以纪念哥伦布发现新大陆400周年，共有19国参加，2750万人参观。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各个国家的国旗，这里的 Midway Places 就是博览会的展览和娱乐区域。随后在一家电影院的门口，大明星布拉德·沃尔夫出现了，由拉斐尔·卡萨尔饰演。漫画中的这个角色是一位演员，在饰演扎尼克这个怪物时被真的扎尼克附体，成为了一个反派。在电影院的外面我们还能看到电影扎尼克的广告牌。接着洛基用魔法攻击了布拉德，然后他就被打飞了出去。但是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仔细看的话会发现洛基发出魔法时的背景和拉斐尔受到攻击时的背景根本对不上，飞出去的那个人也不是布拉德，而是洛基，这点看发型就可以发现。很明显漫威又用剪辑手法将我们骗了，但还好没成功。正确的事情发生顺序应该是这样的，布拉德在这里是个万人追捧的大明星，但他的某个变体却意外破坏了神圣时间线，而被关到了 TVA。 在预告中我们就能看到他穿着 TVA 囚服的样子，脖子上还有着能控制犯人的项圈。
洛基和莫比乌斯看到他被 TVA 关了起来，猜想这个人肯定不简单，于是找到了他，将他围在了小巷子里。而布拉德飞出去的画面应该是在这里，服装、场景都能对得上。随后洛基又变化自己的形象来吓唬他，想从他嘴里得到某些消息，但却被莫比乌斯吐槽有点太夸张。I thought it was spot on. 接着出现了在10月6日的字样，我百度了一下，这个日期好像并没有什么特殊的含义，可能只是单纯的告诉我们该剧流媒体上线的日期。如果有知道的小伙伴，可以在评论区科普一下。另外，在背景中有着密密麻麻的小字母，其中全部是由组成 Loki 的 LOKI。镜头来到展馆内部，前作中的女法官也出现在了这里。接着是会展的重头戏，康展示了自己的发明，台下的洛基也认出了康。这一幕正是蚁人3彩蛋中的内容。台上的康也察觉到了洛基，随即派出了与第一季中不太一样的时钟小姐，她变得巨大，吓得在场的观众连忙逃窜。而洛基被自己的魔法打飞的画面，应该就是发生在这里。相关的字样表示也能对得上，康应该是利用某种装置反弹了洛基的攻击。之后洛基连忙逃跑，回到 TVA， 洛基的计时器即将走到红线。结合出现的字幕 The timeline is running out， 不难猜到此时的时间线即将崩坏。从预告中的一些画面也可以看出来。于是洛基等人来到了一个类似于控制室的场所，莫比乌斯还抱着某种装置。之后 OB 为莫比乌斯制造了太空服，让他去修理时间线。接着我们看到女洛基希尔维的这条线，在这里她的工作是麦当劳的服务员，在她胸前的名牌上还能看到有5颗徽章，代表着她也算是这里的老员工了。这里她正在一家唱片店内，墙上有着黑胶唱片样式的音响以及各种专辑的海报。此时的希尔维貌似也受到了多元宇宙的影响，从而被卷入了这场纷争之中。他在一间艺术工作室与女法官发生了战斗，根据这些假人模特就能判断，这场战斗的结局应该也是希尔维赢了。女法官被修剪装置传送到了虚无空间，此时的她也好像看到了某种东西，身上还有打过来的紫色光。预告中也出现过虚无空间的镜头，就是康被杀死后的画面。之后希尔维来到了 TVA， 洛基与他进行了交谈，要与他一起修复时间线。在后面的大战中，希尔维先是将一名工作人员从操作台上拉开，随后和洛基一起用魔法解决了这些小兵。预告中还出现了穿着医生服装的毕15和落魄的凯西，这应该就是他们在来到 TVA 之前的样子。至此，预告的内容就全部解析完毕了。我们再来简单的梳理一下第2季的剧情。在希尔维杀死了一流之人康后，根据他给出的时间是一个圈的理论，在这个康死后，其他康的变体将会再开启一场多元宇宙战争。And an infinite amount of me start another multiversal war, and I just end up right back here anyways. Reincarnation. 为了避免再度发生战争，洛基找到了莫比乌斯和 OB 等人，去到了时间线产生错误的节点，打算从根源上解决问题。过程中，希尔维也被卷入其中，一起解决危机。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视频制作不易，还请小伙伴们多多点赞支持。